灵雨，我、嗯嗯、回来了。你、啊、是姐姐，我们真的是血族吗？ 恭迎幽冥女皇！恭迎幽冥女皇！我是幽冥女皇，九幽圣殿既已认主，你便是新任的幽冥女皇。你们愿意奉我为皇，此乃天命。 我等必将顺从，奉女皇为尊。我一直以为我是人族，在人族长大，喝人族的水，吃人族的粮食，交人族的朋友，至今才知道，原来我是幽冥王族。我不会回避这个身份。你们愿意冒这个险？ 相信我吗？意。愿意。愿意大家都起来吧。我们皆平等，以后不必再跪。我知道我的出现，给你们带来了希望。我不知道我能改变如今多少的现状，但我会尽力去做。愿我能带领我的族人，回到那个爱与和平的世界。 再无战争，再无仇恨。好。